很多家长朋友很困惑，我家孩子感冒之后怎么一直在咳嗽，怎么吃止咳化痰的药，怎么吃消炎药，就是好不了，一直在咳，根本断不了根。然后主要是以晚上跟早上咳嗽为主，或者一运动一跑，孩子就咳个不停，根本就停不下来。其实你家孩子有可能是得了咳嗽变性哮喘，家长朋友们一定要去注意了。咳嗽变性哮喘它的主要症状就是咳嗽超过8周以上，然后以夜咳或者是晨咳、运动后咳嗽、刺激咳嗽为主。第二点，咳嗽变性哮喘就是你咳嗽即使吃了止咳化痰的药，吃了消炎药，它也控制不了，咳嗽仍然没有治好，仍然断不了根。第三点，如果孩子出现长期反复咳嗽和以上这种症状的话，家长朋友们一定要去做一下肺功能检测，最好去查一下过敏源，有可能是过敏性体质导致的咳嗽变性哮喘。所以长期反复咳嗽的孩子，家长千万不要轻视，不要把孩子当成普通的咳嗽去对待、去治疗，不要耽误了孩子的疗程。从我们中医的角度来出发，这种一般属于体虚、属于过敏性体质的孩子，也是属于寒湿体质的孩子。这种孩子一般会伴有出汗比较多，对冷热温差变化比较大的时候，容易引起咳嗽，容易引起过敏。治疗起来无非是要调脾胃，把脾胃功能调理好，减少出汗的量，增加抵抗力，这样子咳嗽才能断根。